OK， 大家好，那个我是来自这个DatenLaw 的赵佳伟，然后目前呢是这个项目的这个 maintainer， 然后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个Lightning Talk 主要是来介绍这个我们在这种广域网下去达成这一个这个更快的这样的一个共识，还有这个高性能的这样的一个强度这个共识协议。然后这里面主要首先是先介绍一下这个XI 这个，然后它目前呢是这个 CNCF 的这样的一个 sandbox 的这样的一个 project， 然后它主要呢是一个设计为这个在广域网下和跨数据中心的这样的一个场景下去做的这样的一个分布式的 KV 存储的引擎，然后它是完全这个兼容这个ETCD 的接口的，然后可以无缝的接入到这个K8S 以及它的这样的一个生态系统当中，然后呢，它目前呢主要整一个呢都是用这个Rust 编写的，然后它用了这样的这种多语言的这样的一个 SDK， 那么主要的就包括了这个 Go 啊、Python 等等其他的一些这样的一个这个语言，然后这里面主要的话，这里就是简单介绍一下。这个像 XI 的话，它主要采用的是一个这样的一个层级的架构，然后从上到下大概是分了这么四层，一个呢是这个接入层、业务层，还有协议层以及这个存储层。然后这里面其实最重要的一个呢，是在这个广域网下达成这样的一个更快的这样的一个共识。它其实所使用的这个协议呢，其实是一个 fast pixels like 的这样的一个consensus protocol。这样的一个协议呢，它其实是引入了一个这样的可交换性这样的一个功能，可交换性这样的一个概念。然后在这个可交换性这样的一个场景中呢，它其实是把这个classical pixels 它的一个潜在假设，也就是日志的执行呢，必须是一种以一种线性化的这样的一种顺序，在多个这样的集群阶段当中去达成一个共识。而这一个可协议呢，它其实就是把这样的一个信息化执行的这个数据基于这个可交换性推广到了这样的一个VG 的这样的一个执行数据。而这个 classical pixels 它的这个信息数据呢，实际上可以看作是VG 的执行数据的一个特例。然后基于这样的一个可交换性的概念呢，它其实是可以把这个共识的达成分成了两个路径，一个是快速路径，一个是慢速路径。在快速路径没有达成的情况下，这个达成共识呢，它的这样的一个损耗只需要达到这样一个 RTT 就可以了。然后除此之外呢，我们这里面其实还实现了这样的一个 MVCC 的这样的一个事务的这样的一个机制，以及我们在这个开发的过程当中去引入了这样的一个确定性的仿真deterministic generation 的这样的一个概念，然后它去介绍了这样的一个分布式系统的这样的一个测试的一个复杂性。然后这一个呢，是我们大概做下来的这样的一个性能的测试。那在这样的一个场景里面呢，大概是在一个就是一个广域网的这种场景下，那么可以看得到在这个随机分布上的带冲突、不带冲突的这样的一个数据集的测试项目，这一个XI 的这样的一个吞吐的性能就要比这个 ETCD 有一个更好的这样的一个性能。那用的数据集下，比如说蓝色的这条线，以及下面的这个绿色的这条线，还有这个橙色的这条线，是代表的这种就是在有冲突状态下的这样的一个数据的这样的一个吞吐。在这个这两种情况下呢，都是要比这个ETCD 要来的要更好一些。那么我们也尝试着在这种 Docker 的这种环境下去做了引入这种网络的延时，那么大概是在每一个这个 follower 与 client 之间呢，去引入了这样的差不多50毫秒到75毫秒这样的一个延时。然后在这一个基础上呢，我们再去做了ETCD 做了这样的一个对比测试。那么整体测试下来，在这一个带有较高的这样的一个网络延时的情况下，那么这个XI 的这样的一个测试的这个效能呢，实际上也是要比ETCD 要表现的来的要好一些。那么主要的这个 XI 是其中的绿色的这个柱状图的内容。然后这个是整一个 XI 的近期的这样的一个计划。那么我们是在
即将发布这个 0.7.0 的版本，并且在下一个月应该是会召开一次这个社区会议，那么主要也应该是探讨一下这个这个协议，也就是这种 Facebook-like 这样的一个协议的它的一个的这样的一个实现性安全性的一个证明。那么我们未来的一个计划呢，应该是在为这个 Facebook 的协议去引入这个联合共识，然后呢去在系统上呢去引入这个工程 Cross Engineer， 然后呢并且呢去实现这个 Kubernetes 的 Operator， 去完善这样的一个 Operator。然后最后和这个卡马达社区呢一起合作，然后来去推广这种跨数据中心广域网下的这种有状态的应用跨度的这个最佳实践。然后这个就是我今天带来的这个Lightning Talk。